兄姐妹平平安，平安。你愿意顺服主到老吗？愿意，愿意。感谢主啊！除非你认定这个是很宝贵的，耶稣是你一生的至宝。而且呢，不单如此哦，耶稣看我们为至宝，耶稣先看我们为至宝，那我们有何看他为至宝？如果这样的话，他是一生的至宝呢？我愿意顺服他，爱他，跟随他到老、哦、很宝贵、哦、那今天跟各位思考耶稣所讲的话，在马太福音第十章24-25节，耶稣说，学生不能高过先生，仆人不能高过主人，学生和先生是一样，仆人和主人一样呀，就罢了，人既骂家主是别事不，何况他的家人呢？那耶稣告诉我们，重要今天跟各位思想的话，那耶稣是我们的老师，是我们的主人，那我们跟他的关系是怎么样？啊，这个说别事不呢，是鬼王的意思啊。有些人不认识主，以为耶稣基督所做的是摸一种邪术邪力。所以是妒忌的人，攻击耶稣的人就说耶稣是鬼王。耶稣就说了，人家如果这样对待耶稣，那人家也不会对待好对待跟随耶稣的人。那么如果认识耶稣是至宝的话呢，我们也要跟耶稣一样的去走他的道路，同样都会遇见一些这样的、从人而来的一些攻击。那么耶稣呢，其实这段经文也是耶稣一直讲下来的，他对继续对门徒的提醒，其实啊，整段经文一直讲下来，其实我抽两节跟各位看而已。耶稣主要是讲到在末后的日子啊，服侍主的人服侍主是很艰难的，越来越艰难。服侍主艰难，因为有来自敌人的攻击，这最明显的，肯定有的。来自敌人，就是谋害你啊，冤枉你啊，有很多的话来攻击你啊，像耶稣的时代一样啊，来自敌人的攻击，同时也会来自家人的反对。好，耶稣的家人也不了解他的反对，所以啊，侍奉主很难。那可能你会想，为什么侍奉主这么难呢？走神的道路为什么这么难呢？那讲的在窄一点，牧师传道人服侍主很难哦。其实我告诉你，在世上的工作也有很多困难的。侍奉主要困难，任何人在地下属奉都有困难。你有没有听见弟兄姐妹侍奉主很啊？这样工作很大压力啊，很多困难啊，啊，甚至很多很多的啊麻烦围绕着他。有时候很多苦事。也不能跟家人讲，一定一样有困难的。所以记得前面提到我门徒们出去传道的时候，先经过耶稣的差遣，不是应该很顺利才对吗？耶稣差派他们去，耶稣我差你们去，他们就去了。那耶稣差派他们去也应该是很顺利才对的，那为什么耶稣差派他们去还是有困难呢？也是我们很多时候侍奉主的一些问题、啊、对不对？神差遣我应该是很顺利才对啊，为什么有困难？耶稣同时也告诉他们有困难预备。其实我们不应该以顺利和艰难来决定主的差遣，顺利与否来决定是否是有神的差遣。我们应该讲，反而以差遣来看待你的侍奉跟你的遭遇跟所面对的情况，明白我的意思？不用这个你遭遇东西来看有没有神差遣，有神差遣就没问题了，是不是这样看？我们很多时候这样看。那耶稣教导我们应该用差遣为第一优先，从这个角度来看你所遭遇的一切，因为有主的差遣，我们就可以有力量去面对应付任何的情况，顺利的时候不会自满，有困难的时候不也自卑，最少是这样啊。因为你用差遣的角度来看你的东西的话，
你就不怕，不会退缩。记住耶稣还说呢，学生不能高过先生，仆人不能高过主人。我们跟从主都是效法主，以主为榜样，并且不能高过他，因为他是老师啊，我们是学生啊，他是主人啊，我们是仆人啊。如果老师遇见的学生遇见，不奇怪啊，主人遇见的仆人也遇见，也不奇怪啊，对不对？而且我们受的也不会超越过他，我们是小儿科，耶稣承受的是更大，我们不能超过他。耶稣有这样的，你跟随他，以他为至宝，不是单单享福而已哦，有很多学习，以他为榜样。如果认定他是至宝的话，那我们就认定为他所做的见证、承受的苦难也是一种宝。当我们遇见这个困难、愁苦的时候，看看耶稣基督，看看耶稣基督，他被冤枉、被谋害、被藐视、被忽略、被攻击、被辱骂，甚至被鞭打，最后被钉死。你看一生的道路是这样走的。思想主所受的，我们所受的又算得什么？有些时候我们很多时候真的是太惭愧，太惭愧。耶稣早知道我们有这些遭遇，故此他以老师和主人的身份来勉励我们，让我们知道知所遇见的困难，他早已经经历过了，他早已经有过了，他早已经告诉我们是必经之路。因为老师走过了，学生没有例外，仆人面对过的，主人遇见过了，仆人也不会例外。所以不必太专注于我们的遭遇所面对的一切，我们多专注于耶稣的身上，专注于这个老师跟我们的主人的身上，他是怎么走过来，我们是怎么跟从他的。跟从有效法的意思在里面，跟他嘛，你就要学他啊。他怎么走过的，就走在他的脚步上面，跟从耶稣是这个意思。因此主耶稣不单以差遣来坚定我们的侍奉，他也以榜样来坚持我们的侍奉啊。他以差遣来坚定我们，他更加走在前面的道路当中，以老师和主人的身份这样的榜样来坚固我们、坚持我们、鼓励我们。所以就是我们跟从主耶稣这位老师的宝贵，我们 以他为至宝吗？以他为至宝，不单单单是享受主的福分为至宝，以他为至宝就说在任何患难当中，他永远是我们的榜样，我们的目标，看着他怎么走这条路，就是效法耶稣基督，就是跟从主，这也是个宝啊，你知道吗？我们有主会效法，有主会跟从，这就是我们的宝贵。求主恩待我们，求主恩待我们。耶稣基督是我们的老师，是我们的救主，也是我们学习的好榜样。谢谢恩主啊，我替他祷告。天父，谢谢你给我们一个非常人生的至宝，就是耶稣基督，不单是我们生命的救主，是我们生活侍奉的好榜样。你怎么走过来，你是带领我们效法你的模样，走在你的道路当中，这是我们人生的一个宝贵，能够为主受苦，能够为主面对这一切。也许你不会撇下我们为孤儿，你还是与我们一起承担这一切的困难。谢谢你，你不但差遣我们，你也与我们同行同在同工，在任何服事当中你没有撇下我们。谢谢恩主，给我们因着你的缘故认定我们人生的至宝，我们生命就有力量，人生有目标，生活有依靠，我们受苦当中有从你而来出人意外的平安与喜乐，可以面对这一切的困难。谢神主，很清楚你的差遣是我们最宝贵的一个认定。谢神主，听我们祷告，奉耶稣基督的圣名。